那接下来第二则的新闻，带您了解一则关于令人感到温馨和惊奇的故事。2名年轻的青少年正在以他们的热情和创造力改变截肢者的生活，特别是那些在巴士事故中失去手臂的人。17岁的 Yearsley Andujar 和15岁的 Daniel Moreno 是克利夫兰俄亥俄州戴维斯航空航天和海事高中的高中生。这2位年轻的朋友在高中1年级时决定加入学校的机器人团队，并且他们的故事正是从那一刻开始的。Andujar 在接受《人物》杂志的专访中谈到了这一切的起点。他说：“这始于一个团队的想法，我们正在努力想办法。作为一个1年级的机器人团队，我们如何才能影响我们的社区？我们能为我们的社区提供什么？”后来我们想到了使用 3D 打印机制作假肢部件，例如手。我们发现它是重量轻的，但非常坚固，所以我们使用 3D 打印机制作假。感谢您收看 TCMIC Daily CNC News。本集的 AI 语音由优声学进行合成并赞助播出。工业自动化正在不断的发展，如果您想要收听完整影片，请搜寻 TCMIC 关注我们的节目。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